天哪，2024年是 AI 视频神仙打架的一年吧。2月15日 ,OpenAI 抛出 AI 视频的重磅级炸弹 Sora。不过快3个月过去了，开放时间而迟迟未定。而 AI 动画 ,AI 电影又早已经卷出天际。总有小伙伴问木子，这些视频是 AI 做的吗？他们是用什么工具做的呢？今天木子就想分享自用下来最好用的几款 AI 生成视频的工具。无论你是做 AI 动画还是 AI 广告片宣传片都可以用，每款软件都有各自适合的场景，一定对你能够有一些启发。而且关于 AI 制作动画，包括如何写剧本、画分镜、创作音乐等，在我的 AI 商业实战攻略课程里也提供了详细的教程，大家点击视频下方说明栏可以查看链接。这个系列我会持续更新，每次点进来都可能有新发现哦。好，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开始吧。这款软件的母公司是在2023年4月份成立的，整体呢还比较新，刚刚火起来。这是它的官网，有两个入口，网页版和 Discord 版，但我个人推荐大家直接使用网页版就好，交互会更友好。登录进去以后呢，我们先来看看它的付费模式。基本上每次生成需要10个 credit， 付费版呢分别是5刀和30刀。接下来我们生成视频看看，直接点击 create， 这里有3个选项，像 text 就是文生视频， image 就是图生视频， character 就是角色生成视频，也算是他们的特色功能。我们先来试文生视频，这里随便写一个简单的提示词，下方可以选择写负面提示词，比如我们生成的视频有时候会有6根手指这样的情况，就可以通过负面提示词来调整。我也列举了部分常见的负面提示词给大家参考。下面这里有个功能，如果打开的话呢，平台会根据你的提示词去完善它，比如从这样变成这样，并一次性生成2个视频。再下面是风格，这里有真实动画、3D 动画和 CG， 我们就选动画风格。然后是视频的尺寸，选16:9。下面是种子值，使用相同的种子值，它会生成一模一样的视频。刷新或滑动滑块，它会随机生成一个种子值。好，现在我们生成一下试试看。这是平台根据我的基础提示词拓展了2种场景，分别生成了不同类型的画面。我认为啊，这款软件不管是生成风景类还是人物类的视频，效果啊都挺好的，就是画质有那么一点点糊，需要后期再 upscale 一下。但是如果是运动幅度较大的画面，如跑步，它生成出来的动作连贯性和一致性还是不够理想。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图生视频，先上传一张图像，然后可以选择是否填写 prompt。 下面这里是运镜模式，因为这是 AI 生成视频比较重要的一个调整参数，后面啊几乎每个软件都会涉及，我就在这里简单和大家说明一下。Horizontal 就是水平运镜， Vertical 就是垂直运镜， Roll 就是镜头顺时针或逆时针旋转， Zoom 就是镜头放大或缩小，然后是运动强度，数值越高强度越大。下面啊，随便给它一个种子值。除此以外呢，如果想要更清晰和更精准的视频，可以选上这里的 HD Quality， 我们来对比一下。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平台的特色功能，角色生成视频。我们先点击 Character 来生成一个角色，我们需要上传这个角色的正脸图片，要求是真实的人像，高质量的图像，面部没有遮挡。我就准备上传我的照片，让自己来当一回女主角，起个名字就直接生成角色了。我们选上刚才创建的这个角色，输入提示词，其他配置呢和之前差不多。给大家看一下我作为女主角生成的几个画面，我感觉人脸还是挺像的，就是目光略呆滞。那像 character 这个功能的优势就是我们可以使用同一个角色生成不同的背景和片段，从而生成主角一致性的故事视频。这可以说是相对比较早发布的一款 AI 视频软件了，所以除了基础的文生视频和图生视频的功能以外呢，它还包括很多别的编辑工具，包括制作嘴型贴合的说话视频、
去除视频背景等，大家都可以试试看。我们今天还是重点讲 AI 生成视频的功能。 Gen 1是 Video to Video， 改变视频的风格。 Gen 2呢是文生视频或者图生视频，我们这里使用的是 Gen 2。 先测试文生视频的功能，使用同样的 prompt 然后生成，乍一看这个真实程度是不是很让人惊艳，但是我不得不说 Runway 对人的处理尤其是面部不太友好，更适合用来做通用的风景类场景视频。接下来是图生视频，上传一张图像，选择是否输入提示词。除此以外呢， Runway 还有大量详细的配置项，比如这里的镜头移动，还有 Pan 镜头向左向右扭转，和 Tilt 镜头向上和向下扭转两种选择。然后是 Motion Brush， 这也是 Runway 里比较特色的功能，它支持对画面中的五种物体分别选择它们的运动轨迹，每一个用不同的颜色来表示。这里可以选择自动监测区域，比如说我们点在这里，那么它会自动的把这一片区域加到画刷一里面来。接下来我们再设置运动的方向，比如这里的瀑布，我让它向下运动，以此类推。我们逐个调整画面里不同的元素，来看一下最终的效果。我认为啊，这个功能是非常有用的。虽然我们不用只能被动接受 AI 生成视频的结果，而可以自己进行调整，让 AI 根据我的想法去生成，这个啊，对视频的精细化调整还是非常重要的。这也是我们的老朋友了，我在第一次介绍它的时候，它还是一款在 Discord 中的产品，去年爆火以后呢，现在已经上架它的网页版了。它的界面也非常简单，这里是一些案例视频，下方这个框呢是用来写 prompt 的。我们来看一下，首先依然是纹身视频，我们用相同的 prompt 再次对比一下，点击这里我们可以做更进阶的调整，包括镜头的移动、画面比例、负面提示词、细的值等等，这些之前我们基本上都有提过。这个就是每秒的帧数，帧数越高画面越流畅。接下来是运动的强度，数值越大运动强度越大。最后是和文本的一致性，数值越大越接近文本描述的内容。然后是图生视频，同样是上传图片，我们来看一下效果。除了这些以外呢，皮卡也支持根据画面进行口型匹配以及自动生成背景音乐。我们最后看一下付费情况，免费版有250个 credits， 生成一个3秒视频需要10个 credits。和 Runway 生成口型匹配的视频需要会员不同，皮卡这个功能对免费用户也是开放的，这样呢就友好很多了。这是 Stability， 也就是开源了 Stable Diffusion 的那家公司上线的 AI 视频产品。它呢支持图生视频和文生视频。 Stable Video 在画面稳定性、运动幅度、画面细节上整体效果我认为都是在第一梯队的。他们每天会赠送40个免费积分，可以生成4个视频。在生成界面呢，有 Image 和 Text 两个选项，交互也非常简单，基本都是你填写 prompt， 然后有常规的镜头控制，还有一些运动速度和步数可以去自定义。那这块呢我就不细说了，和 Runway Pika 没有什么大致的区别。不过啊，它这里制作纹身视频的时候，首先是会根据 prompt 生成4张图片，然后你自己挑选一张喜欢的画面，再根据它生成视频。这样的一个交互啊，也是给了你更多的选择和 DIY 的可能性。这也是一个免费的工具，它上面有3个功能，纹身视频、图生视频和 repaint 视频。我们先来试这个纹身视频，上面有一些风格呢可以选择，比如说老电影风格、水彩风格等等。这个选项是 create in public，如果你打开的话呢，其他人就能看到你的作品。这里你可以设置种子值，选择生成视频的时长是2秒或者4秒，还有视频的比例。我们来看看不同风格的效果。整体来说呢，我认为这款软件对物体运动的效果支持还是相对比较好的。比如在海边跑步的女孩，这个 prompt 我在前面的几个软件中都有试过，效果都不太理想，几乎没有一个可以用。但是这个平台最后的运动效果是实现了的，而且运动轨迹相对符合需求。
熟悉 AI 的朋友应该都知道 Leonardo AI 主要是一个图片生成工具，但实际上它还有生成视频的功能，而且啊，效果也非常不错。我们打开 Leonardo， 选择 Motion， 这个就是 AI 生成视频。我们来上传一张图像，这里可以调整运动的强度，基本上我们就使用默认值5，它没有输入提示词的地方。 OK， 生成，点击生成以后呢，我们要点击 Image Generation 这个界面，然后它生成的视频会在这里显示出来，这个就是生成好的效果。整体来说呢，我认为 Pixverse 比较适合做角色一致性的动画视频， Runway 呢更适合做图声视频，尤其是对图片内不同物体的运动轨迹要求比较明确的，这样你可以做一些精细化的调整。此外，我认为 Pika 和 Runway 这两款相对比较知名的产品，用来生成风景类的视频，质量啊还是有一定保障的。最后， Stable Video 和 Hyper 适合生成对运动幅度要求较大的视频，比如跑步等等。当然了，这些软件基本上还是没有突破一次性只能生成4秒时长的这样的一个限制，效果呢也有很大的不确定性。我依然还是非常非常期待 Sora 开放注册，有可能它的出现直接让我除却巫山不是云了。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不要忘记给我点赞、关注并开启小铃铛，这将鼓励我制作更多优质的视频。我是木子，带你一起用 AI 改变生活，赚被动收入。